最后，我们来看阅读测验的填空选择。这种题型要大致了解文章的大意，再针对空格前后句子的语义、关键词等线索选出正确答案。有时候如果选项比较难判断时，可以将选项带入句子中念一下，就能辨识出前后语义是否连贯。比如说这一段文章中有3个空格，每一个空格都有4个选项来让我们选。现在我们来利用刚刚的解题步骤，一起试试如何选出正确答案。先看懂文章大意，我帮大家读。奇怪，伫路顺冇看到白讲，咁样冇有日错金路呢？爱样板读样板唔解，阿爸手老爱讲，阿些呢，该唔系金路啦，该系金丝天，金丝天冇唔错，金丝天就系用来烧样板溶解。认为安尼客家人自古就从事文风，香港日头，为到为感恩古神先贤嘅智慧传承，表达对文史书册嘅敬重，当然长嘅诉求，捍卫磐丝之己。原来系安样啊！莫怪咪农系台湾嘅博士志向，爱样板为见识学问。系冇是为读书唔识哦。我们看完文章，了解文章的大意是：作者在路边看到金炉，但旁边又没有土地公等神明要祭拜。经过作者父亲解释后，了解到这是禁字亭。客家人重视文风，为感恩古圣先贤的智慧传承，每年正月初9还会办字纸的祭典，来表达对文字书本的敬重。以上是文章的大意，接下来我们要将题目选项带入空格看看。